虽然在袋口晃动了两下，但还是滚落到了左下底袋。哦，马奎尔对。哦，马奎尔认为刚才我过去看完了以后，粉球又没下了。啊，他要求你重新码一下，啊，请你。啊，马奎尔不是很满意啊，因为他稍微提出了一点点异议，因为他一直粉球我在在打，这个右下对，的通路上对，有下球。我在的叫在码上没有下球了。裁判也是重新又把粉球码放了对，一下，重新码一但下点。重新码一下还是没有下球对。机会。防守。这个细节也看得出来，马奎尔这个比赛很重视啊，嗯，点细节也是马上就提出质疑。应该说。体育比赛还是有很多不确定性的啊，包括作为职业选手，你要面对各种各样可能你认为的问题啊。看看防守的线路，两人都没有很好的机会。好球。应该我觉得这个马奎尔这个高手啊，这个职业顶尖高手的素养啊，尽管上一颗球他略微有一点点移啊，但是呢，他很快调整自己啊，并没有影响到自己。啊，后边的继续击打，我觉得像这些经验，包括这些职业高手的素养，对于一些年轻的这个运动员来说是值得学习的。包括像昨天我们转半决赛的时候提到这个马凯伦，也是一位8-5后的新秀，实力非常的突出，大家都认为潜力很大。在他刚出道没多久的时候，有一次对自己击球不满，使劲的捶了这个台子，赛后也是受到各方面的质疑，说这个新人呢，这个心态还是有待把握。因为斯诺克这项运动对于一个选手的在心态上的把控来说要求非常高，你稍微有一点点失衡啊，你可能整个比赛就会没法打了。出现失误啊。母球没有回到开恩区这边，这两颗红球右下底带啊，应该是有角度的。现在这个球形粉球是没有机会，蓝球还有机会击打，黑球在黑贴球后。贴着护边。内裤啊，叫蓝色五分球。梁博没有选择去 K 这颗黑球，还是想抢分，利用蓝球去过渡，抓准合适的机会把粉球解活。黑球他不去，盲目的去 K 了。K 完还有运气的问题。对对，他要抢分，这是我这几天一直在强调的，就是职业选手的思路，就是我要抢分。在抢分的基础上看力度，
就大了一些。应该说，梁博士感觉是因为，杆上有一点点的这个水汽啊，因为今就天冲现，在手，然后很涩。对，因为今天决赛啊，现场的观众也非常多，所以呢，观众人一多，容易湿度加大，所以呢，因为现场的这个气温必须要调得低一些，对。观众又比较多。可能是在这个球杆在手上是稍微的有一些失速啊，涩一点，稍微一些失速，可能在力度上就会有一个偏差。所以我们说这个斯诺克，他这个赛季的休赛期是在夏天呢，也是有他这方面的道理。看看有没有机会击杀，有机会啊！好好的。球，两库叫蓝色五分球。7。观察非常细啊，应该说，比赛打到这会儿，梁文博的这个斗志啊，大家应该能够感受到，非常旺盛。好球，粉色球下方的这颗红球有机会，啊，正如我刚才说的啊。梁博就是采用利用蓝色球抢分，然后抓准时机把粉色球解活，黑色球他不去考虑，轻轻一点交到中袋，13。27-23，梁博领先4分。大家可以看看他的下手啊，要刻意躲开这个在下手，面的这红对球，对对对对。要架起来，还要很稳才可以，既不能碰到红球，这个出杆又得稳定。四灯，继续交粉色球的中袋，左侧中袋。低杆，轻轻啊，轻轻一点。40-23，领先了17分。26。好像之后感觉不是很满意，我起来开始继续观察一下局势。领先了17分，四颗红球，如果要是都打粉球的话，27-28。应该说不需要青苔，我就可以超分，只需把剩余的这三颗红球啊打完，顺利把彩球打下就可以超分。中袋，中底杆一横，好球。梁博也在算分，因为看看分，对，因为最后一颗红球啊是靠近这个底库边的啊，梁博在算，我最后一颗红球需不需要打？因为最后一颗红球对于他来说是个难度啊，可能进不是很大的难度，但是要叫到合适的彩球，对于他来说难度很大，所以梁博在算分，这就是职业选手就是要对整个的盘面做到心中清楚，啊，这个关系到整个战术。球，母球位置不错。对，54-23，领先了31分，打进红球32，打进一颗彩球啊，就可以超分。另外，弹一库叫粉球，中袋打下，就可以做到超分。好球，好！伴随这颗粉球的落袋，现场的观众也是报以了热烈的掌声。我们也说，来现场看球的朋友都非常的懂球啊。在一般情况下，出现超分呐、啊，或者单杆过百啊，
那这时候都会为我们的选手报以掌声。这杆红球很关键啊！如果梁文博这杆红球没有打下，一杆斯诺克，马奎尔还会站起来。需要一个准度。好好球。的，红色球中袋还是继续可以有下球。2-1。好球，高杆，很顺畅。54。需要发一点点力。没关系。不过虽然失误，但是已经无碍大局。最终梁文博还是比较顺利的拿下了这一局比赛的胜利，总比分是2-1，暂时领先。